到这儿。回来以后，你看这个手直接落下来，脚也直接撤步，顺着这个弧线撤回来。哒，不是点在这儿吗？重心后移，撤手撤脚回来，然后这个扇子就从身后拿出来，平面。刚才在后边别住，对不对？背扇，然后拿到前边来，看，拿到前边来，这样平端。这边呢就捏住扇头，这个手呢就移动到扇柄的底端，这样两个手配合一下，从后背落下来，拿出来，哎，调整好，好，看一下，拿出来，手，啊，找到扇头，这个手挪一下，找到尾端，平端住两边，好，团扇搞定了没有？一到扇子呢，同学们有的时候可能会有点困惑，所以我会稍微停顿一下，搞定就扣小六，六六六，六六六，就是意思说，老师，我的名字叫顺溜，顺溜，丝滑，学的丝滑，好的，莲姐，顺溜，嗯，尤其是零基础的同学，你们一定要扣公平，好不好？人有基础的同学不用扣，我都很放心，因为他肯定会学的会的，他有万法、必法、身法的这个基础。零基础的同学最容易一头懵了，所以你们一定要扣公平啊、哦。好，好，六六六，端好了，然后呢，我们先往右，先往右，啊，先往右。往右推呢，左手走里边，你看到我这个平原没有？看到这个平原没有？这个叫外边，这个身体这边叫里边。 Rose Hello 你好，哎，里边，所以左手先走里边，然后呢往右推，明白了没有？把这个左手从里往外推出去，走个平原，然后呢再还原回来，右手走里边平原，看这个扇子平面上转，是不是太极张三丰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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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莲姐笑了，哎，那篇特别好，特别适合启发大家练平原。平原找不着感觉。